女生买600多蚊 4S， 上网极速你都信啊？嗱，网上面买嘢真系要小心啲噶，一眼望落去好难分真假噶。或者净系睇个外形系咪都差到好足啊？外形就足嘅。呢部只系值600多蚊嘅仿制 iPhone 喺拍卖网度买翻嚟，讲到住嘅同真嘅 iPhone 一样噶，我哋就梗系要买翻部翻嚟试下噶啦。咩部机影咗嘅？这对卖家女的是学生，他们说部机很抢手的。我要手机啊。又真是几多客啊，难怪在观塘工厂区还有个货仓有 iPad 卖添啊。这里又收得好，又有 WiFi， 又抵的。他们还说部机很劲，有晒 iPhone 4S 的大部分功能，上网打机看片乜都得，是没有 iCloud 和 Siri 咋。你呢个嚟讲咧，单 JR 嘅成绩都得嘅，即系你上网照单翻。吓，我哋一试都唔系话打机啊，连喺 Facebook update 个 status 都唔得啊，真系得电话最基本嘅功能，讲电话。值唔值啊？我觉得唔值咯，即系一直玩完呢啲。佢话呢部嘢最多都系得3个月咋，所以又买咗仿 iPhone 嘅人，成成住喺报咗警咯。